想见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穿越了千个万个时间线。宝宝，就是我上次跟你说的那件事，你考虑好了没有？哪一件事啊？就是做你老婆那件事啊。嗯，娜娜，我养这么多年的竹子呢，我已经养伤了，我准备改行了。不，就是我跟两个的终身大事，跟养竹子有没有关系啊？我觉得呢，把你娶回给他之后，跟养竹子啊，没得毛区别。那你的意思就是说，嫌我肥，嫌我吃的多，是不是的？有些话何必说出来呢？是不是的？都是一个对的，以后还见不见面了？搞尴尬了。宝宝，我一定会为了你减肥的，你等我。我特别生气，我今天我受打击了，就是我们店里那个阿宝啊，他嫌我胖啊，他不要我了。我发誓，我要射出一道闪电，就以后这些零食，我一看到我就要毁灭他。娜娜，你听我说。你不用说，我下定决心了。你减肥就减肥啦，你回去揣你国王的零食好不好啊？你把我的零食那都揣到我们家啊？你把我的零食那都揣到我们家啊？我自己的零食舍不得呢，舍得我还拆你的吧。你黑腿，你黑腿。